先设计一下外壳，再画2个卡扣，用来固定外壳。完美，这气质嗷一下就上来了。打印完成，开始组装。再用胶密封一下，完美，非常顺滑。把旋转电机接上就能转了，已经有点那味儿了啊！都装到吹风机上，然后把氛围包藏在这个夹层里。可能有的同学会问，啥是氛围包呢？就是我妈为养花发酵的大粪啊，这个就叫氛围包。扣上另一半，用2个鸡冠子固定外壳，主体就装好了。最后把 DJ 七彩跑马灯粘上就完活了，非常的漂亮啊！我赌上我的晚饭，这个吹风机老婆肯定喜欢。大家帮我看看这个表情是喜欢的意思吗？你可以摁那开关。哪个开关？这里啊。对对对。我怎么感觉我晚上这顿饭悬了？在我的再三劝说下，老婆终于答应试试了。这不试不知道啊，一试吓一跳。也就是女王，自信放光芒，你若爱就来，不爱莫张狂，收起你的那些小小花花肠，甜言过蜜语，吹红小姑娘，这就是女王，自信放光芒，有钱了不起，姐也很自强，不惧风霜雪雨，逆风也飞翔，活成一束光，世界都照亮。结果太嗨了，把后壳给嗨掉了。不说了，兄弟们，我去拿外卖了。